讲的缸内直喷，甲柴油供过的缸内直喷有共款无？来，请教一下，毋捌上过柴油供过的裤举手。一个、两个，真的吗？柴油供过拢捌上过，哦，安尼太好了吼，安尼后一阵咱就知要上什么物件。哦，今仔甲各位解说一下吼，你若上过柴油供过的车，哦，你若真正进前的老师讲的，恁拢有吸收起来吼。今仔要讲的，其实甲伊的原理、构造拢安怎，拢共款。这就是共同性，啊了解无？差异性差伫倒位？你讲这伤浅啦，讲较浅淡薄啊。像这一般的车主嘛拢知影，差伫什么物件？差点火的，一个是空气压缩点火，一个是啥？火星塞点火。哦，啊，这个时阵你要去想哦，空气点火、空气压缩点火，迄个点火的压缩较强，还是火星塞点火压缩爱较强？空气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讲空气压缩点火爱较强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讲供过柴油供过，伊的燃油压力即马拢到几百以上，1000嘛，是不是？1000以上嘛，有甚至讲伊到2000、2200拢有人咧花嘛吼。好，那换做今仔要讲的，敢有到1000？就无啊哦，安尼了解无？就无到1000啊哦，差不多拢百几尔哦。哦，安尼知影无？这就是你安尼甲人，我落甲人客解说，这就是你的专业度嘛。因为这人客绝对听有，因为是安怎？咱若讲了会顺，大家讲这拢无问题。哦，安尼有问题无？好，再来，理论通燃比是14.7:1，这有没有问题？这无问题啦吼，因为这最重要的吼，这款 sensor 爱惊这个物件吼。那即摆汽油较下吼，伊的空燃比是22.1到8:1，这是极限的空燃比。哦，问题是即摆大部分拢是伫14:1嘛。哦，那问题是，甲各位解说一下吼，放大伊是毋是有出来一个叫做稀薄燃烧？那稀薄燃烧就是甲即个安怎？14.1安怎？规个拍破，变啥？变我都到22:1。哦，那到8:1的这个时阵就是足上游的啦，了解无？那7:1的时阵烧起来的，会袂？7:1的时阵就是代表咱吸顶台内底安怎？有2厘嘛，迄个，就是5块，安了解无？哦，啊，若是讲愈气，代表讲啥？空气伤济时阵烧起来的，就烧袂起来，安了解无？问题是恁注意看吼 ，GDI 的空燃比会使到偌济？40:1。啊，你就知影讲伊的技术，甲咱之前的这14.7:1有共款无？完全不一样哦。哦，那这个部分上重要是啥物感知器？是，来有人知影无？来先上第一个，有一个感知器非常非常的重要。来，涵养，来大家拍一下，拍一下吼。就是涵养，等一下恁有一个抽奖的机会。哦，好，了解。来，甲各位解说一下吼。你看哦，这就是共通性甲差异性。哦，来 ，airflow sensor，拄有人讲空气流量计嘛，吼 ，airflow sensor 吼，也是迄个MEF 吼，拢共款吼。airflow sensor 直喷呢，甲无直喷呢有共款无？无共，无共伫倒位？你看，这就是咱上车种的吼。我问较简单的吼 ，BMW 的空气流量计，甲 Toyota 的空气流量计有共款无？无共伫倒位？咱讲一寡较专业吼，咱莫讲形体无共啊，牌子无共啊，公司无共 ，mark 无共。这讲义内底应该有啊。啊，各位讲吼，你去看空气流量感知器吼，你去看伊的，因为咱无时间为原理去看，咱最简单的，咱就为啥？为咱量测迄部分去看。你量出来数值有共款无？对吧？啊，所以讲伊的原理有共款无？原理拢无共，原理无共，无共伫倒位？来，不要紧，今仔若有法度讲无共伫倒位，互我知影吼，我偷偷送你三个抽奖机会。哦，
我知影啦吼，有个人听过较悬的讲嘛吼，有一种是行风的嘛，翼板式的嘛，有一种是啥热线式、热模式嘛，一种是啥卡鲁棒涡流式嘛，对不对？啊，不管你什么式啊，你注意看哦，只要你量出来是1点多的，迄拢是倒一种的，是唔共款？好，我问你，质量跟密度有什么不一样？密度是什么？燃烧温度、废气的温度、进气的温度。哎，啊，一个是啥？不要紧，你若有机会，你搁去问恁的迄个较早甲你教的老师，你搁甲问我清楚，什么叫密度，什么是质量？今仔莫讲这，讲这足侪人听无，包括我嘛听无，歹势。哎，拄好甲各位解说过啊吼。来，1、2、3，今仔要讲的是多几项？哎，啊，拄则这位大哥讲的是多几项？汽车技术，而且你的迄个密度甲质量，嘿，请你多多的去探究一下，哦，多多的探究一下吼。哎，这有机会咱来上迄个感知器甲做动器的课啦吼。其实上到尾，你会感觉讲，其实以咱修理车来讲吼，其实都一样，拢共款。上无共的就是拄则你坐喺边仔这位大哥讲的吼，哎，可能是伊是惊卡鲁棒涡流的有无？伊就是惊咱量出来就是啥？频率讯号。对不对？是不是安尼？问题是频率讯号用了侪啊少，较少啊。大部分拢是啥物？第一件代志，我跟你讲吼，咱所有的感知器做东西，你摕来吼一部分，以咱的惯例，以咱的习惯啊，咱有可能随切频率档落去甲调无？绝对是生活上面落去调，电压档，啊了解无？而且会讲电压档的，迄算有听度哦。啊，你若讲欧姆档的，我就要生气啊。哦，你欧姆档就紧张，常常是安怎？毋是烧电脑，就是烧你的电表，啊了解无？这可以了解一下吼。所以讲呢，咱等下拄仔讲的迄啦，咱等下课再讨论吼。含感知器，那是这种4.7:1的含感知器，啊各位讲，伊就是1伏特上下咧叮当的，啊了解无？啊，若是到下骹这种的，尤其是这种的时阵呢，伊就是无共啊，伊是变安尼咧行。哦，不一样啊，就是叫做啥空难比感知器啊。哦，啊若双边的搁较起的时阵，搁较厉害迄种的，蛮搁较厉害，就是搁较精密度搁较起的有无？就是行几线，6线式的，6线式含感知器，安尼有问题无？这个差异性无共款，其他的你去看哦，拢共款。空气流量器，哦，有诶行 map， 即摆拢是空气流量器跟 map 的做伙，我们做伙就是双感知器共一个连链的，对不对？啊，甲较早有共款无？你去甲量，数值是拢安怎？你去摕迄个喜美 K6的 map， 甲你即马上新的，直喷的车的，还是讲轻的掠一只，比如讲喜美8大的车，量落伊的 map， 量出来数据有共款无？有共款无？甲各位讲，你去量，有差无？你绝对甲我讲有差，有，一个1.1，一个1.5，对，你要拗，安尼我嘛无法度。哦，所以讲你也知影讲。是安怎？我一直在强调吼，咱爱差异化，共同性伫倒位，差异性伫倒位，伊配物件无共伫倒位。哦，啊，若有机会时，咱再来上伊更深的原理。哦，迄上回你也绝对你都拢无懂安尼。哦，所以讲这上，你若是有必要再小下者吼。燃烧出来了最不一样就是含感知器。啊，其实佫有足多啦。啊，问题是我即马所有量的车内底，伊差异性最大的就是含感知器。啊，过来就是啥？伊会喷流出啊嘛，高压系统嘛，这就是今仔要讲的重点。